水。哇！今天又亮了。等我。这个风沙扬起，再度建功了。我觉得我们队有一个非常大的问题，是我们永远打不赢逆风球。当我们领先的时候，我们气势如虹；一落后的时候，就一蹶不振。这也是我们的心理素质需要加强的地方。在这边断了韧带，想要从受伤的这个困境当中逃脱出来，我只能在这个场馆做好表现。就是这个位置，我就是躺在这边脚断的，所以我对这个场地有一点阴影，伤心地。对，好，现在三阵两胜制的第一局，小玉，他是先担任发球的角色，好球，吴世安接得很准哦，真的，好，会心想反应非常的快速啊，一个准备准备接杀球得分啊，真的很快啊。我觉得发球是一个非常重要，因为我刚刚在看蓝队练习的时候，小玉的发球非常的厉害，他的球都有非就是很平，然后又有力道。现在蓝队何俊祥发球，好球，好球。先打过去，举球，可以机会，球，哇，吊球，他们非常高啊！这波的组织，我觉得非常的到位，对，还蛮他们的连结蛮紧密的，密度算高，对，还不错，哇，蓝队3-1领先了，何君祥继续发球，好，接球，接球，可以球。我又是啊，球可以，这个可以。太近太近，多多的前面跳高很有优势啊。我从这边起，好慢慢来，超过网子。对他一跳起来，头就在外面。对啊，好一点啊。哦，红队这样看应该压力很大哦。对，因为现在那个庭云碰到双塔，跟阿队九就庭云现在在后心哦。哇，直接打球得分，球，打球真的是很重要。但刚刚祖威其实是很想努力去防守，不急哦。那个脚步可能要先移动，会比较好。脚到，脚到啊，脚到！何君祥持续发球，是5-1了，哇，又是一个探头，杀心力啊，打了啊，完成了，哎，非常好，来发球。拍球呢，就是底线的9公尺，你要在哪一个点发球都可以。对，王炳浩的这个发球感觉也挺是不错，对，也是不错。接稳稳接，啊！哇，一个吊球，背后有眼睛啊！对，真的是背后长眼睛啊！背后拖球，讲话讲话，非常好，非常好。今天其实无非有几个球都还蛮漂亮的耶，他们其实只是吊球而已，但是就造成对手失误。王庭可以再注意一点点，可能就会接到了。对，好，现在发球的轮到的是无非。Hello， 直接发球得分，球有点像是攻击性的发球，那个球有在做旋转的这个位置啊。对，不要急哦。而且蓝队发球会针对红队的女生的位置，嗯，而红队在发球的时候都发在贺君祥那一边，对对对，哦，颠倒了。对啊，是哇，又是一颗，哎呀，打脸啦！发的很有回正，表现得很不错。君祥的脸，现在进攻的球权是在红队手上，好球！哎，哇，结果这个球被判球出界，15-6。在第一局的比赛是由蓝队拿下的胜利。刚刚情况看起来他们是大幅度领先，但是我们几乎都没打到球。我们的状态不是这样，我们还没有调整到我们自己的状态。球过来的时候就要去启动去踩地板，不是等球弧线过来才跟着动，来不及了。一发去打启动，全部人跟着上去。继续加油，加油，加油！好，三战两胜制的第二局的比赛，比赛开始。在阵容的部分呢，红队这边是徐谋俊先来发球，拦网成功。哎，刚刚徐新阳的表现相当不错，这边哇，刚刚那球不偏不倚，在3号位置直接杀过去，而且刚刚那球不偏不倚杀到了徐谋俊的身上，哎，对，小美的协调性真的很好。球又发给何君祥，直接第一时间攻击高级动作王品浩。王品浩背后有长眼睛，哎，他刚刚直接这样子一勾。第二颗球，品浩，嗯。蓝队6-5领先，由王品浩来发球。脚到，脚到。
加强，还是其实今天红蓝两队的发球真的都不错，都不错。主持攻击，好运。哇！哇今天有量啊！放出去了，这个杰米有水准，没有太帅了，这球好有水准。对面有拦网，他直接闪过拦网，直接把球直线狠狠的定下去，一个爆扣。好，蓝队七比五两分领先了、啊。王品浩继续打球，太安静了，重心降低一点。对，蓝队已经是连得两分了。来喽！一，修正回来。还有，一，王姐，这个球是出界。红队的接发球啊，重要吗？要注意哦。红队现在该怎么进行一些微幅修正？我觉得先把球送过来，好好的送过来就好。先球友吧。嗯，先球友。来我。这个后杀杨奇再度建功了、啊，这一次他要杀斜线，但两个人来拦网依旧是突破进去，对，把这个球给杀进了。我觉得蓝队的男生他们的进攻能力实在太强了，每一队人的用途都非常的精准。对，好，品浩继续发球，有了，有喊了我来，但直接把球接过网。哇，无非哦，蓝队在组织这方面做得非常的好，对，他们的攻势好像都是蛮绵密，而且是有策略性，对对对，他们好像每次举球的部分都是由贺军翔来做。红队林熙来发球，他是左手的、哦、下手发球，哇哇哇，小心，哇，漂亮。刚刚的那个小美哥，他跟杨俊宇两个撞在一起，那个很危险哎。对，因为如果像两个一起跳下来，如果不小心踩到脚踝，可能就会扭到。哦，蓝队14-8，赛末点浮现了哦，有六个赛末点的机会，随便拿一个下台就赢了。对，可以采取一些比较冒险的进攻。来，被彤彤的发球，喂，成功了。二三。其实这次女生们打的也都不错，碰下杀手，15-8，蓝队拿下了第二局的胜利，在三战两胜制的比赛，蓝队是2-0拿下了排球比赛的胜利。我觉得我们队有一个非常大的问题，是我们永远打不赢蜜蜂球。当我们领先的时候，我们气势如虹；一落后的时候，就一蹶不振。这也是我们的心理素质需要加强的地方。还要进行的是排球项目的颁奖。两位大来宾，这个你们的专业哦，刚刚那场排球比赛有没有让你们印象深刻的球员？有，我先讲蓝队好，蓝队的贺军翔。哦，来，我觉得他在这两局比赛下来，我觉得他不是说很最突出的，但他在整个场上的控制，我觉得非常的好，因为场上就是需要一个老大哥在场上带领其他选手一起打好一个比赛，对啊。其实排球我们真的练的时间也蛮长的，我们从刚开始录没多久就开始练排球了，所以也真的谢谢金华女排跟小牛教练，谢谢。对，所以就把大家真的从可能有些不太会的，也是训练到一个程度，我觉得就真的很感谢他们。还有一个小玉，哦，杨秋，暴扣王，暴扣王，暴扣王，真的。刚刚虽然第一局没有什么很明显的表现，但第二局哇，直接跳出来爆出来，连续好几个的扣杀，非常的精彩。是两位大来宾，他们都是主攻手、攻击手，所以他们刚刚特别提到了小玉的杀球成功率非常高，非常高，几乎快100%了哦。哇，这是很高的称赞呢。好，来颁发排球项目获胜的是蓝队。